今天又有朋友来到我们的中古瓷小屋，真没想到女人对于瓷器真的是有一种天生的热爱。每个第一次来的朋友都是心满好奇，因为进我们这个房子已经不再是一个纯粹的居家生活的空间，而是一个迷你的收藏博物馆。这里面也陈列了我们8年多来从美国所淘到的点点滴滴，现在完全融入到我们的生活。同时，这种基于美学和生活的结合，成为吸引女性同胞的最大的亮点。不过这里呢，这 VVIP 要会员制的，不是一般人来的。当然，来到中古瓷小屋也是大家放松心身的一个非常好的方式。我们当然希望每个来到小屋的朋友都能够有一种收获，或者是有一种比较好的体验。我们来看看，作为瓷器的后起之秀，欧洲人能做出什么样的瓷器？它是不是真的可以惊艳到我们？都是你收的呀？对呀，你说这8年时间闲着没事不就干这事？全球收不是？主要是在美国，在美国收的，但这些都是欧洲瓷器。对对，都是欧洲瓷器。对，这里拿的这个是法国的。这真的我觉得这一套很雅，这个很优雅啊。它这个是虽然我们是瓷器的发源国，但是在日常生活当中，我们真的和瓷器的关系并不那么紧密。欧洲人则将瓷器作为他们日常生活仪式当中不可或缺的一部分。一个女主人的重要成就之一，就是家里有1到2个柜子他们最喜欢的瓷器。他们的标配就是壶、糖、奶。那喝的呢？杯呀，你可以混搭，就混搭，也可以混搭。对，这个是一个固定的标配。然后你杯子，一般他们不会熟套的，就是我们2个人喝都是用一样的，一般就会用不同的。对，全是喝茶那样子。对，就是各用雅致，西班牙的。这是一个3兄弟创建的一个品牌。哦，现在成为全世界来了。对对对，真是漂亮。你看它的人物开脸，以及它的这个釉水。这一套罗斯柴尔德家族的鸟的这套瓷器吸引了这位朋友的注意。欧洲的名门望族，他们往往都会去一些顶级的工厂去定制属于他们自己的专用瓷器，来显示他们的尊贵。是小糖壶。哦，它这个是连在一起的。罗斯柴尔德这个招牌实在太响亮了。那是。来，老妈过来看。我们自己看它，有的老盯着它看好久。挺好看。你不会厌烦它的。欧洲的瓷器艺术家们以女性审美作为他们创造的核心，所以这些欧洲瓷吸引人，那也一点都不奇怪。西班牙的叫雅致，对，中文叫雅致。西班牙的他不会啊，他在这里面跳来跳去的，他不会啊，他不会的。他好乖。像这个也是他的一个系列，就是它属于彩陶就出陶系列。哦，对，像这种市面上已经没有了，就是这都有上百年的历史的。哇，你看他，坐在上面。他盯着你看，你盯着他看。我觉得你们这样子过日子太舒服了啦。他好安静的。人来了他就过来了。那小孩子基本大部分很多都是孤品，就我这里基本上他们有时候喜欢卖掉一个，我就回馈都拍个照，因为就不再属于我了。买一套少一套。对。咖啡用具它的好讲究。对对对。那个玻璃器皿，我们达不到这个。所以成为一个收藏。喜欢瓷器的人，细细品味，其实每一款的设计都会有让你心动的地方，这也是瓷器融入生活和滋养我们心灵的非常重要的原因所在。